的问题耶，这边车位这么多。那为什么不停这里？我有小朋友，我不想要停大太阳底下。迈上前方停车场，照呀照，发现屋檐下还有一个停车格，想要停进去，没想到激烈口角冲突一触即发。你自己的小朋友朝小朋友管怎么了？小朋友怎么了？我先站在这边的，这里是车位，是车位，站在这边聊天，那么多车位不能停。我先来，为什么可以人肉站车位？他停在那边讲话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叫他让一下，啊，应该是。好像买好了就让一下，有什么关系？对了对了，大家尊重，哎啦哎啦，都包容心啦。十三号，桃园一名妈妈带着小孩到卖场采买，因为不想让小朋友晒到太阳，想停在屋檐下。不过却有一名女子坐在机车上吃便当，另一名则是站在停车格聊天，刚好挡到停车格。这名妈妈向对方表示想停进去，没想到停好后，原本站在停车格的女子情绪突然激动，说是自己先到的。双方一来一往，越吵越激动，吃便当的女子也加入战局。不是让你停了吗？好，站车位，小姐，我们吃饭也没有吵到你，你硬要挤进来。到底怎么了？怎么上面敢吃饭？干嘛去看医生？然后他就莫名其妙攻击我的小孩，就指着我的小孩说：“小孩有什么了不起呀？为人母有什么了不起呀？”这名妈妈说，原本不想要解释太多，但一听到对方竟然把小孩牵扯进来，还攻击她的年龄，气不过，拿出手机录影，认为如果不想礼让，可以一开始就拒绝。事后双方报警处理，这名妈妈原本不想浪费时间提告，没想到却接到警方通知，对方提告了，15号将到警局做笔录。而两名女子疑似是卖场配合厂商的驻场人员，主管说会带员工亲自道歉，同时也会请员工撤告。而停车场属于私人停车场，除非是长期占用，卖场提告，民众站在那里的行为并没有违规。 TVB 的新闻林志伟和可言桃园采访报道。